修哥，这儿能推车吗？能推，好好好。嚯，这不是肚脐眼放屁吗？铁子，咱来笑来，哎，一个1000块钱，那还是走吧。太贵了。嘿呦，我操bro，这里是大鹏快开车，我是樱木大鹏，我是川风狗东，我是三井二鹏，我是刚宪赵丑，我们是灌篮低手。哎，那你是？欢迎再次来到鹏程千里俱乐部，这是一档对兄弟们极为残忍的推车栏目，看看哪台车能在大鹏的暴力蹂躏之下，用1箱油开到1000公里。那这次我们从宁波出发，地点当然还是完全随机的。不过这次时间比较赶，我仅仅用了7天的时间就制作了一个幸运大转盘。看看这次我们将会在哪里推车？走，走。哦，看来打印店没打错，原来是厦门。那本次鹏程千里俱乐部的挑战者就是领跑 C11增程版。只回忆着你那年1987，夜空有好多闪烁星星，爱是纯白的言语，我是我，你也只是你。那现在满油满电的东河续航里程是1024公里。厦门，风景迷人。出发！天空的雾来得漫不经心，河水像油画一样安静，和平鸽慵懒步伐压着云，心偷偷的放晴。我们的测试规则还是5人满载，驾驶模式运动，动能回收最低，空调温度最低，车辆模式采用纯电优先。从宁波到厦门全程一共813公里，到地儿之后我们绕着厦门继续开，看看它趴坡之后能不能完成1000公里挑战。哎呦啊，兄弟们，那天晚上刚一拿车，耳朵这么一听就俩字儿一响，只要这个路稍微有丁点儿的不平或者带点颠，你就听见后排跟那儿咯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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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听啊。这感觉就像是你开着货拉着货一直搁那儿哗啦哗啦，而且这个声儿我听出来是在后排，后排听出来也是在后排，但问题是我们找了半天，它就是找不出来。你这玩意儿，你这不是肚脐眼放屁吗？咋想的呢？不过它这个异响的声儿还不是最离谱的，最离谱的是它这个东安 1.2T 3缸增程器的动静，就是它有电的时候吧，跟电车一样安静，悄无声息，但是一旦它没电了，嚯，您就直接变成了一个拖拉机司机。低速的时候，它是那种高频的哒哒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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的声儿；速度起来之后，它是那种嗡的声儿。最逗的是，上了高速之后，这2个声音它竟然是同时存在的，这让我想起了蒙古民族最古老的一种神奇的歌唱艺术呼麦，嘟嘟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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大概就是这么一种感觉吧。而且有时候你等红绿灯，也能偶尔的感受到它这个发动机的抖动。反正就这种莫名其妙的异响，再加上这个增程器的动静，这可是个只有2000多公里的准新车呀！领跑的工程师真的就感受不到吗？是，你是便宜，不到15万就能买到一个增程的中型 SUV， 但问题是性价比是你的优势，不是你拉胯的借口。骑单车去酒吧，您该省省该花花，是不是？如果你也是车主，可以在弹幕评论区里告诉我，看看你们有没有相同的问题。虽然它用的是双层夹胶玻璃的，已经尽量的在减少这个无门框车门带来的风噪了，但就实际体验来说呀，还是比较一般。城市里吧还能接受，但是一旦你上了高速这风噪就比较大了，而且你能偶尔听见后视镜这块传来的那种口哨声。但咱有一说一人这底盘调的还是比较到位的，虽然很软，但很舒服。它就像是一个中年版的领克有啥事儿他自己憋着不会什么都跟你说，所以很多路面的震动吧，你在车内坐着感知不是很明显。过减速带呢也是砰砰2声，声音很闷听着也很高级。只不过它这个后悬吧有点太软了，起伏有点大，小动作有点多，有时候你会感觉它拉不住这个车身。反正整体来说，这个底盘吧，在15万这个级别里绝对不次。然后这后排空间真是没得说兄弟们，就是你一上车一个字儿大。可能头部吧不算特别突出，但这腿部空间你看看这家伙来都挤全了，而且后排坐了3个人，还有一个是狗民，那真是一点都不挤呀，是不是？不挤。哎，我发现领跑 C11的增程版应该是所有混动车型里纯电续航里程最长的了，特别是它这个285的版本，纯电里程基本就能满足日常的通勤需求了。然后您出个远门也不用跟其他电动车似的费劲巴拉的搁那儿排队充电，加点油您就走，可油可电这应该是它最大的优势了。那问题
来了，它的油耗到底高不高呢？现在跑了是182公里，综合续航里程还剩下760公里。那啥也别说了，其实我是一个特别固执的人，肚子饿了必须得吃饭。如果你也可以像我一样，那我觉得这件事情太贵了。今夜我用尽所有的方式，才得到你的名字。垃圾食品果然好吃。此刻放心，要怎样才不流失？在这多彩的舞池，倍儿地道嘿。我感觉我的心在动。你慢慢靠近耳边说了句 baby， 我闻到你的香味。我发现这个车的疲劳监测特别的弱智，就是你张个嘴，它都能监测到你疲劳驾驶。请勿疲劳。开了一天，它这驾驶辅助可真是太蛋疼了，一点都不丝滑呀。就是你正常在这高速上跑着呢，梆就冷不丁的给你来一脚刹车，太吓人了，你知道吗？最关键的是，它这个减速也不是说那种丝滑的，慢慢的给你减速，而是它给你连续踩那么2、3脚，就是你感觉这车它是一顿一顿的，你知道吧？那现在跑了是500公里了，综合续航里程还剩下315公里，那1000公里指定是没戏了。你们猜猜它能不能跑到800呢？哎呦，我跑到680公里的时候啊，这个燃油变成了咱们非常熟悉的2条杠了，然后这增程器呢也停了。自此，我觉得整个世界都变安静了。那现在综合续航里程，还剩下50公里，厦门肯定是没戏了。等会儿咱们先去前边这泉州歇歇脚，好吧？跑到713公里啊，所有的东西全都是2条杠的，看来离帕沃那是不远了。修哥，这儿能推车吗？能推，好。OK， 兄弟们，经过9个小时领跑 C11增程版，终于被咱们给干趴窝了。最终它的里程定格在723.6公里，纯电跑了是199.6，燃油跑了是253.9，那它的表显油耗呢是7.9升。这么看，这油耗可是真不低呀。那等会儿咱们给它加满油，看看它的综合油耗到底是多少。毫无疑问，它并没有完成1000公里挑战。那你们觉得哪台车能够完成这个挑战呢？可以在弹幕评论区里告诉我。本期视频点赞过5万，咱们尽快安排下一期。那咱们话不多说，换队服，推车。走，修哥，你也要推车吗？修哥，快抬杆了，抬杆了，抬杆了！哎呦我！能冲上没问题啊！别看它油箱小，怕我早，但没给咱找事儿，哈哈，还挺好。那等会儿咱们就给它加油。那咱们一共加了是41.32升，根据咱们之前的计算标准，它的平均油耗是5.7升。你们觉得这个油耗到底怎么样呢？那怎么说？上场面，藕华街，明天咱就厦门耍一天。教练，我好想打篮球。那个兄弟们，球在里边，球在里边。不是，伯爵甩拍，越甩越拍。茄子，来笑来，哎，全他妈大片，我告诉你。大鹏探店百抗变，厦门巴士夜市，5人100，这也不买，安排也不买，出发，红灯。差1分鐘天就黑晒，無需急於趕計成敗。这一个得多少斤啊3斤多一点点，一个1000块钱。对对。那还是走吧。巴士阿杰好像得来一个。打5箱2升8块。捞汁八爪鱼25。菠萝冰沙25。哎。地道藕蛙煎15，沙茶面17，罐罐茶酸粉17啊！这次超支了，哈哈，开吃。
这有点小贵，我觉得。这阿姐五香跟老北京那个炸酥肉有点类似。我发现它这个糊糊吃的很筋道。怎么说？ OK， 兄弟们，球打了，倒逛了，零跑 C11增程版一共跑了是723.6公里，平均油耗是5.7升。根据规则，并未完成1000公里挑战，所以也并没有进入到鹏程千里俱乐部中。有一说一，它这油箱算比较小的了，所以跑得不远吧，也可以理解。而且它这5.7升的整体油耗呢，也不算高。不过这两天我们一直没给它充电，所以一直是馈电状态下。那在这个情况下呢，它的油耗就比较高了，基本在9升左右。其实零跑 C11增程最大的优势就是便宜，149800，这应该是你能买到最便宜的增程 SUV 了。纯电续航里程长285公里，对吧？后排空间还贼大。然后你花个5000块钱选个真皮套，它这配置就挺可以的。就像零跑他自己说的，做到的不只是油电同价，是电车比油车价格更低。但问题是，你价格低不能体验差呀，对吧？你这拖拉机的3缸增程器，再配上这个异响的声，真应该找人把卖了，好不好？这里是大鹏快开车，点赞投币一键3连，那我们下期见。可是为什么每个人都在渐渐离开我？我只想要去做自己一直想要的生活。拍着我们呢，勇往直前，勇敢不